你来了。啊！哎呀，你这里怎么那么热啊？你说热不热啊？你进来看，这不什么破空调啊？开了16度了，还是这么热？没理由啊，这里是冷的，你是不是安装错了你啊？不可能。对。那，我都说你安装错了咯。错什么错？一个挂墙上，一个放地下，哪错了？那个应该放外面的。哦，你开玩笑了？我几千块钱的东西放外面，被雨淋坏了或者被人家偷了怎么办呢？退货，赔钱。你有病啊你！哎，退货。